珍大人出席铁厂开工典礼。谢谢大家。下面呢，让我们请法方的总监工达世博向大家介绍铁厂的主要技工。他是铁厂的匠头，他的名字叫博世堂。他的中国名字叫博世发，是我们法国著名的铁匠。下面请船政大臣沈葆桢大人给大家训示。我有个提议啊，此时第一个讲话的应该是我们的洋副监督德克威先生。下面我们就欢迎德克威先生给我们讲话。好。在大清，在我们法兰西共和国有一个共同的礼仪，那就是正职在场，副职只有给正职捧场的份儿。因此，我这个副监督在今天这个热闹的场合中，也只有给正监督日一格捧场的份儿了。完了。就是啊，这是意思是啊，德克威先生说的对啊。打一个比方，我今天站在这里，所有的船政大员们，看看，都只能给我捧场，对不对？对。好，下面我当众问日一格先生一个问题，你们都可以听听。日一格先生，请告诉我，要用多长时间，你招聘的洋雇员们能够教会我大清这些土工啊？大概要5年。5年？嗯，都听见了啊！日一格说了，用5年时间，他带的这些洋雇员们就能教会我们大清的土工。好，如果5年之内他教不会你们，我怎么办呢？扣他的俸禄。好，开始吧。沈大人，下面就请您来击锤吧。这是铁厂开工，得找个有代表性的。哎，我建议啊，由我们这位著名的法国铁匠来为我们击锤剪彩。好。这日以格和德克碑的名次排序的问题啊，那是左宗棠大人定的，而我作为继任者呢，只能是萧规曹随。可眼下这两人的关系再不做出调整，那势必会影响我们船政事业的顺利发展。我想啊，先来听一听你们的意见，然后再奏请皇上。过去，我认为争权争利、嫉贤妒能，是我们老祖宗传下来的。今天我从这些法国人的身上发现，恐怕是他们的上帝之手也把这些坏毛病传给了他们。因此，要想解决日一格和德克碑之间的矛盾，应当从这儿入手。我赞成周大人的分析，但是不赞成以此解决日一格和德克碑之间的矛盾。
他们是我们的雇员，所以就只能履行当年左宗棠大人和他们签订的合同。我赞成夏大人的意见。根据合同，我们是无权过问他们之间的事情的。我建议由沈大人亲自出面，交由法国驻福州领事馆解决。如果法国驻福州的领事馆不管这些事情呢？这岂不影响我们船政大业的发展吗？沈大人，沈大人，铁厂刚刚开工，工人博士八不服从匠头博士忙的调度，无端谩骂匠头，从而引起纠纷。那铁厂是停工了？停工了。真停工了？这是绝不允许的。你是主管，你就可以处理此事。可是工人博士八蛮不讲理，我管不了他。岂有此理！马上去找日一阁，要他尽快处理好此事，要立刻恢复铁厂的生产，明白吗？那好吧。哎，你们干啥呀？这好啊，搞成这样！真是沈大人，这就不单单是日一阁和德克碑之间的事情了。博士忙，他有什么能力来指挥我？他凭什么比我的薪水多1倍？因为他是匠头，而你是工人。可我的技术比他强，他就应该听我的指挥。你错了，请你看看我和你的合同，有哪一条像你说的这样？不，我认为这不合理，这样非常的不合理。你认为不合理，难道就可以不服从博士忙的指挥吗？是这样。那你认为当着中国苦力的面谩骂，而且你还动手打了博士忙，这就对吗？是的，是对的。你给我出去！你凭什么把我轰出去？好了，住手！好了，是你的监督。住手！行了，你现在明白了吧？他不仅有权轰你出去，而且有权解除你的合同，把你送回法兰西。你们胆敢轰我回法兰西，我去福州领事馆告你们。真是岂有此理！博士忙给我写了一封信，在信中他强烈要求开除博士八。我赞成。我也赞成。好吧，根据合同，我们3个人签字，然后再由我报船政大臣批复。沈大人，请看，第1艘木质冰商2用轮船就要完工了，下面就请沈大人为它取个名字吧，好吗？是啊，我已经想了很久了。这艘船就叫它万年青。叫万年青？对，万年青。我希望我大清的海防能够坚固10000年。啊，明白了。好，大师伯，给我具体的讲一讲这艘船的构造。好，这是一艘木质的冰商2用轮船，它的船身长是23丈8尺，它的宽度是2丈7尺8寸，吃水深度呢是14尺5寸，排水量1450吨，载重量450吨。该船设计用螺旋桨驱动。看这里，该船最大功率马力150匹，在开足马力全速航行时，最高航速可达10节。啊，那请你告诉我，这艘轮船的实际造价是多少银子？估算造价是16万3000两白银，要花费1年半的时间。哎呦，真是不容易啊！哎，你还得告诉我，
花这么多银子，这么长的时间，这艘轮船在世界上排什么样的位置？讲实话，这艘轮船接近世界水平。哦，好极了。哎，咱们这第一艘轮船就已经接近世界水平了。大主播，哎呀，我这个人呢不太容易满足啊。我很想知道我们何时能造出世界先进水平的轮船。这就很难说了。就常规而言，要想尽快造出世界先进水平的轮船，这样讲吧，那是需要条件的。要条件？那你说说看，需要什么条件？条件嘛，他来讲。沈大人，我认为至少需要2个条件。一是要有沈大人这样的上帝，第2个条件就是你们政府要有足够的银子。对，日意格先生讲的2个条件是缺一不可的，是必须的条件。大师伯，准确的告诉我，这艘轮船什么时候能够竣工下水？用中国的农历来算，4月下旬完工。如果这个期间没有特殊的情况，5月1日能够准时断缆下水。5月初1，黄道吉日啊！好，那你告诉我，我能帮你做什么呢？你用中国话说是一言难尽呐。哦，沈大人，那就请他单独向您汇报吧。他可以不在场，但是你日意格得在场。我近期没有时间，恐怕参加不了。日意格，你是不是有私人的事情要办呢？是的，铁匠工人博士巴把我告到了领事馆。嘿，这就不对了，这就不对了啊！根据合同，你只对我负责呀，是不是？至于博士巴将你告到了领事馆，这与船政衙门无关呢。现在最关键的就是我的铁厂何时复工，如何确保我的第1艘轮船能够准时下水，这是我关心的，明白吗？明白。那就好。另外，我还要告诉你一件事，为了调动德克杯的积极性，我准备免去他的副监督职务。那他做什么呢？为了我们大清海军骨干的培养，我准备把他调到船政学堂去搞教学培训事宜，你看如何？很好。那好，就这么定了。沈大人，要说的我都已经说了，在这里我想再重复一遍：万年青号轮船交付使用以前，要做2件大事。第一，举行隆重的下水典礼；第二，择机试航。我知道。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想跟我说的还不止这些。对，其实我不说，你也应该找我谈话了。我找你谈什么？沈大人，用你们中国人的话说，您可千万不要得贵人多忘事的病。我当然记得了。我说过2句话：第一，自己一定要做出成绩；第二，等我有空位子，是不是这样？是这样。可现在德克杯已经调任培训一职了，按我的理解，他的副监督的位置就已经空出来了。对。那么是对我的工作不满意？到目前为止，我非常满意。那现在2个条件都具备了，沈大人，什么时候任命我为副监督呢？2件事情我必须得完成。这一呢是万年青号一定要试航成功，第二，等万年青号北上天津卫回来之后，你看行吗？好吧。好。沈大人，这位杨大人他怎么沈大人遮羞布都不要？沈大人，因为他们的脸皮太厚了。
沈大人，我们将如何准备万年青号下水典礼的仪式呢？做两手准备吧。给胡财神发电报，跟他说，请他选择2名最优秀的轮船驾驶到船正听命。是。日一阁的心坏了，他重用无能的博士王，处处打击我。更令我无法容忍的是，他竟然将我开除，遣返回国。日一阁太过分了，他为了取悦船政大臣，连同胞之情都不讲了。那你打算怎么办呢？我已经把日一阁告到领事馆，并要求日一阁践行合同，报赔我5年的薪水。那领事的态度呢？坚定地维护我的权益。好啊，你告成功了，我们也步你的后尘。这又是为什么呢？很简单，给造船厂干1年的活，我们让日一阁赔偿5年的薪水，这多划算！最重要的是，一定要把日一阁赔垮台。大人，胡大人选派的2位驾驶轮船的高手到了。哎，快请他们进来。是。2位大人，请。在下是副将衔游击管家贝景全，在下是游击管家吴世忠，参见船政大臣沈大人。好，请起。谢大人。来坐。你们2个要如实的告诉我，驾驶过先进的轮船吗？没有。那有没有信心驾驶？有。很好。你们2个听好了，我大清的第1艘轮船即将下水，我想命贝锦全前去驾驶，有信心吗？谢沈大人栽培。记住啊，这是在掌握大清朝的志气，一定要挺着胸膛走上万年青号，而且要安全的把它驶向大海。请沈大人放心，我绝不丢中国人的脸。好极了，坐。吴世忠，下官在。第2艘轮船已经开工了，到下水之日由你来驾驶。谢沈大人栽培。去准备吧。是。谁呀？在。去通知船政的所有官员到公堂议事。是。怎么了？我是被开除的捣乱分子，不会有你这样的快乐心情。开除了还可以再请回来嘛，对不对？除非你接替日一阁当上杨监督，至少可以当上副监督。当然了，我还需要做几件大事，这个沈大人已经答应我了。是哪几件大事？这第1件大事是新造的轮船万年青号的下水典礼，第2件大事是驾着万年青号轮船出海试航，第3件大事是驾着万年青号轮船北上天津卫，接受大清朝廷的检阅。你如何做好这几件大事呢？首先要想做好万年青号下水典礼这第1件大事，除去必须有一流的驾驶员以外，还必须要请到有身份的女性为轮船剪彩断缆。请问大清朝有吗？当然没有。没有，当然没有。既然没有，我就内定了法国海军优秀的军官，同时又是船政学堂负责教驾驶的舒菲尔阁下驾驶万年青号轮船驶入马江。好的，很好。在为新造轮船万年青号举行下水典礼的时候，福州有没有一位优秀的女性能剪彩呢？没有，大清是没有的。大清还是没有，我就想到了法国有名的医生，漂亮的女士海伦。非常好。好，在举行了下水典礼之后，
我将提名由苏菲尔阁下驾驶万年青号轮船出海试航。自然，随船出海的人是我们所有的法国人，当然也少不了魏大乐里这个医生了。我呢？等我们从天津卫接受检阅回来之后，我嘛就是副监督了，自然会恢复你博士班的工作。啊，我和妈咪呢？你们留在家里做梦。刚才我讲了由我们法国人主持建造的这艘万年青号下水典礼的程序，现在我郑重地指出，为了确保此次下水典礼获得完全成功，我提议由我们法国海军有名的军官苏菲尔担任驾驶，由2度为沈大人看病的医生海伦女士为万年青号剪彩断缆。对，同意。对，沈大人，我设想的方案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吗？这不仅仅是补充的事儿。作为船政大臣，首先感谢你花了这么多的心思，但是我告诉你，我不同意你的方案。为什么？为什么？道理非常简单，这是我大清王朝的下水仪式，我不希望由你们法国人来驾驶我们的万年青号。难道交由你们中国人来驾驶吗？你说对了，我就是要用中国人。中国人，听见了吗？中国人。你笑什么？觉得很好笑？我想郑重地提醒沈大人，万年青号轮船是由法方主持建造的，在万年青号正式交付使用之前，应当由法方来负责下水典礼以及第一次试航。是的，完全正确。不对。点什么头啊？那请讲一讲不对的理由。好，我说给你听。你说的没错，这艘轮船的确是在你们的帮助之下建造的。可是你心里应该很清楚，谁是这艘船的主人？谁呀？是我大清，知道吗？我给你举个例子，你们现在站的这个地方是什么地方？船政衙门。谁盖的？是那些公仔们。不能说因为公仔给我盖了这个衙门，而我第一次主政的时候，他们就得要求坐在这儿吧？日一阁，请你必须代表法国向沈大人提出强烈的抗议。我们不是建筑船政衙门的公仔。我请你回去认真的看看合同，这合同上写的明明白白、清清楚楚，你们是什么人？是我福建船政的雇员。什么叫雇员？你懂不懂啊？德克贝，你还记不记得当年沈大人向你我讲的“全自我操”这4个字啊？这话你说对了。我还告诉你们，鉴于同样的理由，我不同意那个什么女医生海伦来为万年青号剪彩断缆，知道吗？请问沈大人，你不同意海伦女士为万年青号剪彩断缆，恐怕还有其他的原因吧？我当然有原因了，因为她是女人。我还可以告诉你们，不要因为你们是洋雇员就可以随意的哄闹公堂，懂吗？沈大人，您知道在西方为什么新船下水要用女性去剪彩断缆吗？好啊，那说来听听，我也长长见识。在西方国家，船属阴性，因此在举行下水典礼的时候，一定要由知名的女士执掌。在大清历来由男人执掌。
所以你们大清没有坚船利炮，因此请我们法国人来帮助你们造船呢。沈大人，您可能不知道，哥伦布发现新大陆的船队都是由女性剪彩下水的。那我也郑重地告诉你们，在中华历史上有一个航海家叫郑和，7下西洋，每一次断缆剪彩的都是男人。坐。周大人在，由你来宣布万年青号下水的全部议程安排。德克贝呀，德克贝，我真的没有想到跟你来到中国，成了这些愚昧落后的中国人的洋公仔。倒霉！我也不曾想到沈葆桢不像那些大清官员，见了我们这些洋人就像犯了软骨病，只会点头哈腰。你们想过没有，我们在福建船上会落得这样一个下场？为什么？都是因为日一格。对，用他们中国人的话说，兵熊熊一个，将熊熊一窝。啊，德克贝，你说我们该怎么办呢？我们必须给日一格难堪。哎，说的具体些。我们集体拒绝出席万年青号轮船下水典礼的仪式。你们觉得我的建议可以吗？好，这样一来，沈葆桢和日一格就会产生矛盾。我们想一想，结果会是什么样？滚回法兰西的不是我们，是他日一格，到时候知道该怎么做了。海参呀，爸爸！嘿，等等！不是吧？发生什么事了？驻福州领事巴士洞让我通知诸位，谁都不准借故不出席万年青号下水典礼仪式。为什么？因为他要亲自到造船厂向船政大臣沈葆桢表示祝贺。是。叩拜妈祖，一叩首，再叩首，三叩首。
兰西共和国驻福州领事馆的全体同事向沈大人祝贺。中国第一艘具有先进水平的冰商两用船“万年青号”成功下水了。我要真诚地感谢贵国以日一格为首的洋雇员们，要是没有他们的努力，就不会有这艘“万年青号”轮船的下水。谢谢沈大人对我国雇员的肯定。我也要感谢阁下能来亲自参加典礼。不必客气。在这个喜庆的日子里，我有一个小小的请求，大人不会拒绝吧？说来听听。你知道博士八性情粗暴，他辱骂降头博士芒，博士八被你开除了。我得纠正您这句话，根据合同是日一格开除的。好，就算是日一格吧，我还是请求阁下给我一个面子恢复博士八在铁厂的工作。阁下，这个面子实在是太难给了，成命难收。那你就不考虑后果吗？那你说说看，有什么后果啊？如果你维持原决定，根据我国的法律，将对日一格课以重金罚款。那是贵国的法律，我无权干涉。我必须提醒大人，如果日一格交不出罚款，他将面临着离开福建船政的可能。我再重申一遍，本官无权干涉贵国的法律。来，请。告辞。恕不远送。雷亮，在。送客。是。请。好妈妈，亲妈妈，我要送你一朵花，一朵花，两朵花，三朵，四朵，五朵花。好妈妈，亲妈妈，我要送你一朵花。错了。你们都看见了，日一格那个高兴的样子，他哪里还像是一个法国人？先不去说他了，喜欢这段吗？我们还是想一想下一步该怎么办吧。你是总监工，又自认为是德克杯的继任者，快说说你的想法。今天举行万年青号下水典礼是做样子，换句话说是满足一下沈葆桢那颗虚荣的中国心。接下来呢，就是万年青号出海试航，他沈葆桢难道还想用中国人吗？我看这很有可能。不，这是绝对不可能的。那你的根据呢？我查过中国的近代航海史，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一个人驾驶过1000吨的冰商两用轮船。到今天为止，中国也只有万年青号这一艘由我们法国人帮助建造的1000吨轮船，因此中国人不可能有驾驶1000吨级冰商两用轮船的人。我提议由达世伯向沈葆桢陈请，万年青号试航由法方负责。就说引港吧，也应该由我们法国人来担任。你说的很对，德克贝。如果不答应我们的条件，我们就得采取行动。我们全体法国船员和工匠均不登船。我完全同意。好。我首先谢谢你，谢谢你为我大清首次试航做了周密的计划。但是我也要告诉你，你这个计划就引港人选问题，我不能同意。沈大人，引港出海是需要非常丰富的航海经验，不然就很容易造成触礁沉船。因此，我再次建议聘请法国人引港。这马江港道周围的情况极其复杂，也只有附近的渔民他们才是最熟悉的。我不明白，为什么一定要用法国人来引港呢？为什么呀？
由此看来，沈大人已经决定用中国人引港了。对，我一定要用中国人。沈大人，这件事情就没有商量的余地了吗？没有。既然没有商量的余地，那我就告知沈大人，如果沈大人决定用中国人引港，那我们全体法国员将均不登船。你这话算是给我下最后通牒。好，我也正式的告知你，就算没有一个法国人登船，我也一定要准时试航。船政学堂的全体师生们，明天我大清自己制造的万年青号轮船就要出海试航了。这一天不仅仅是福建船政期盼的，也是我大清朝期盼的一天。如果说船政学堂是我大清的海军摇篮，那么你们就是摇篮中培养出的第一批我大清朝的海军军官。保真在这儿，恭喜你们了，你们将是大清朝的骄傲。实事求是的讲，万年青号是在洋人专家们的精心指导下建成的，我们船政的学员也是经你们这些洋教师精心培养才茁壮成长起来的，所以本大臣代表大清王朝谢谢你们。但是根据左大人与你们签订的合同，你们明天在万年青号出海试航的时候，一定要登船，各行其责。换句话说，明天是你们这些洋教员带着我的学生第一次登船试航。本大臣预祝你们试航成功。